大家好，哎、欸，不好意思，是要直接说大家。苹果新闻网的朋友，大家好。OK。超猛台巴混血男模武阳，各位小姐姐们喜欢吗？当年他在巴西是知名火舞表演者，也是加护病房物理治疗师，来台学习中医和针灸，没想到一待就是13年。我就想说，哇塞，我太喜欢台湾了。你会想要当台湾女婿吗？应该会，应该会。那现在有交往对象？不好说。应该是说，多伦多区狮子一直都有。那当然是希望可以遇到对的来下一步。我发现是好多台湾朋友，他们会把父母的意见当成很重要，没错，很重要。可是我不喜欢的是有一些人，他们可以因为父母的意见，就把真的自己想要的东西放弃。比如说跟谁在一起，哦，因为爸妈不喜欢我的男朋友，因为爸妈不喜欢我的女朋友，可是我个人很喜欢他。可是因为爸妈就跟他们，巴西不会有这样子的压力，你要做什么就做什么。有遇过就是因为女朋友因为家人反对，然后就要分手。有啊，就是这些问题都在台湾遇到了，然后我在巴西从来没遇到这些问题，可是在台湾有两次跟一个就交往一段时间之后，本来要介绍给父母，可是发现没办法认识，因为外国的身份，就是他们的长辈没有办法接受女儿跟外国人在一起，或者在国外长大的，所以我就觉得，还是文化真的很不一样。还有我那个语言是一个很大的状况。我的家人全部是有遇到这样的状况，从我的外公是希腊人，我的外公跟我的外婆，他是巴西的葡萄牙人，他们一开始有语言的问题，那接着我妈跟一个台湾人在一起。然后我妈的家庭也没有办法跟我爸爸好好的沟通，我爸到巴西的时候他也不会讲葡萄牙语，英文他们也不会讲。那现在接着我在巴西长大，可是我现在来台湾，我当然知道我如果是跟台湾女生在一起，他们的家人一定会对我有一些刻板印象的问题，是很正常。虽然帅哥已经半死灰了，不过粉丝还是可以买写真独占帅帅的武阳哦。然后这个是火舞的部分，就是拍火舞的还蛮辛苦的，对你们来说是看起来危险的，可是是有受伤嘛？有一两次，大概是在海边的时候要喷火的时候，那个风的方向更快，就是吹回来，我的眉毛就扫掉了。哎，对，它真的卷起来了。这里有一个2022的计划，很多，超多的哦，希望可以，当然通过这个写真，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支持。娱乐动新闻。哎，有可能哦。报道。